各位朋友，大家好，好久不见。上一次我们还没说完保养的项目，我们上一次讲到机油，还有一些油啊、水啊都处理好了，然后机油漏下来，然后没有油的时候锁上去，然后换机油芯，机油芯换完之后呢，加机油，加完机油呢，变速箱油全部都检查好了，再来就是检查底盘。底盘呢，我们一般先看呢，就是看轮胎，轮胎有没有气，轮胎如果没有气的话，看看有没有破洞，没有破洞的话呢，就补一补，没有破洞的话就给它打气打一打就好了。然后记得，如果4个轮胎的话，那个胎压都很平均，就还好。然后呢，如果有一个轮胎呢，那个胎压特别少，记得找不到那个破掉的地方，要跟那个车主讲说，这个轮胎目前汽油少很多，不太有差很多，所以叫他要注意一下。那再来就是备胎，备胎也记得要看，因为呢，有时候在外面坏掉的时候，需要换上备胎，备胎没有气也很麻烦。然后轮胎的胎压看完之后，就是看底盘的传动轴、三脚架，或者是那个平衡杆的橡皮啊，有的没有的，全部都检查完之后，保养大概这样就差不多了。那保养完之后呢，就把车子放下来，先发动，先加机油，机油加完之后再发动。发动完之后呢，要看一下锁的螺丝，还有那个机油滤芯器，看有没有漏油。如果都没有漏油的话，这样大致上一般保养都这样就做好了。然后就把车子放下来，该注意的是就是灯光看一看，什么大灯啊、远光灯啊、方向灯啊、小灯啊、刹车灯，全部都要检查。检查完之后呢，就可以跟车主或者师傅说啊，我们那个需要检查的项目大概都检查好了，然后请师傅大概再 check 一下。如果这样都 check 好了之后，保养大概就知道完成了。那我们下一步再来谈保养完之后还有其他的下一步的那个动作要做些什么。